一张椅子，一张椅子空着，椅子的主人出门散步。一张椅子空着，椅子的主人在楼上睡觉。一张椅子空着，椅子的主人坐着另外一张椅子。一张椅子空着，椅子的主人走了。坐在椅子上，我告诉椅子，你是幸福的，你的主人天天坐在你身上写日记。我感谢你支持我疲惫的身体，让我休息，让我思想。只要坐在椅子上独自思索，我就是一个幸福的人。我也要谢谢桌子，让我伏案写作。当然，我要谢谢桌上的一杯咖啡，让我灵思泉涌。还有笔和纸，没有你们，2002年我不可能写下一整年的日记。富锦街上的 Kiss 树，马路左边的树和马路右边的树在天空相遇，左边的树问右边的树，我可以吻你吗？整条街上的树和树都拥抱在一起，云和雨互相微笑。什么时候这条街上两边的树闻着闻着竟成了帐篷式的连体树？云把自己悬挂在墙上，让墙上的我和我对望。70年的肉身还在写字，还坐在编辑台上。回首与转身之间，悄悄把泪光留住，说声谢谢吧，让70岁少年在人间大地上继续读云。比奇，一个比奇，两个比奇，三个比奇，四个比奇。比奇在东，比奇在西，比奇在上，比奇在下。微笑的比奇滚满一地。平，我是平，我装酒，我有千种风貌，我可以使地球上一半的人醉，改变另一半人的命运。我是平，我装醋，我装麻油，我装胡椒粉，我替创伤人生调味，暂时忘记人间及愁苦。我是平，我装古龙水，我装香水，我装矿泉水，让甘泉流入生命，让女人横陈的肉体更香，让男人放射男性应有的魅力。我是瓶，我装维他命，我装药丸，一粒一粒的红橙黄绿蓝靛紫，一一进入你口中，我成了气儿，你也进入目中。我是瓶，我总是被鲜花占领，我成了花瓶。人们赞美着花的美丽，却忘却了我的存在。我是瓶，我是瓶，我不停地向你说我是瓶。瓶本身到底是什么呢？独孤之旅。海棠花隔壁是海棠花，我的隔壁还是我。从外面回来是一个人，进到屋里是一个人，一个人独饮，一个人生气，一个人在房子里徘徊。洗菜的时候一个人，端出煮好的菜坐下来吃，
仍然是一个人，一个人的家庭，连影子也只有一个。海棠花的隔壁是海棠花，我的隔壁还是我。